这里是 YouTube 的古惑帮频道，我是主理人祥子。那大家现在所看到的是古惑帮出了一种全新的节目，称之为阴暗面。通过我们的社会关系或者人脉资源，去深度的剖析每一个时事热点的新闻。那我们来说说今天的事情。那现在是凌晨的2:41，我们刚刚得到了一个骇人听闻的讯息，工作室所有人听后无不感觉到惊悚。辽宁抚顺一名6岁的女孩子正遭受了一场惨绝人寰的虐待，热水浇头，钳子拔牙，打火机烧嘴，钢针插腿，喂猫粮，喂猫屎。女童呢，全身数十处骨折，这地狱一样的日子却整整经历了将近100天。这场骇人听闻的始作俑者正是其生母刘某和其男友陈某。女孩呢，今年6岁，那化名呢，我们称之为彤彤。彤彤啊，是不是一个宁顽不顾又爱找事情、比较叛逆期的孩子呢？并不是的，彤彤呢是个活泼懂事的小姑娘，在邻居、街坊、亲戚、幼儿园老师的眼中呢，是个非常乖巧的孩子，不但跳舞跳得不错，而且乒乓球天赋极高。那以下呢是彤彤出事之前的照片，可是没有人可以想象得到啊，白天之后，这个满脸阳光的孩子被虐成了什么样子。这是在重症监护室的一张照片，我们这边做了一些后期的处理啊，为了不让大家们看得太揪心，全身呢没有一块是好的地方。在我们看到这条新闻的时候，也是几次的哽住。从视频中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孩子的手、肩膀、脸部都已经被烧伤，头部呢更是感染严重。彤彤说，胳膊是妈妈的男朋友掰折的，身上的烫伤也是他所为。据此案件的这个律师介绍，他的生母刘某的男友陈某多次以各种的理由，用热水浇、用拳打、用脚踢、用洗衣板殴打、用钳子拔牙等方式伤害了彤彤，造成了彤彤身体严重的烫伤、多处的骨折，同时又用针、钢针刺入了彤彤的大腿内侧，让他睡地板不给盖被，惩罚其长时间跪靠椅板，用烟头烫其身体，逼迫其吞掉被拔下的牙齿，吃猫粮、吃猫屎、不给饭吃啊等残忍的手段伤害了彤彤，造成了彤彤啊身体多处的损伤啊，并且不及时的送医救治。那事情讲到这里，一定有朋友在问啊，那生父去哪儿了呢？为什么100天不闻不问呢？那我们也搜索了一些相关生父的信息。这位呢是孩子的生父童某，一个大货车司机啊，因为奔波于生活，所以确实是没有时间去照顾自己的女儿童童。那童童呢父母是于2018年已经起诉离婚的。在我们调查当中，特别有趣的是，离婚的原因是女方出轨，但是最让我们无法理解的就是孩子的抚养权竟然判给了女方刘某。那刘某呢与其残忍无度的男友陈某啊又是怎么一回事呢？2019年11月，刘某通过互联网认识了陈某。因为彤彤与父亲的关系比较密切，所以离婚之后呢，一直到2020年1月，孩子一直是跟着生父一起住的。但是由于父亲工作原因吧，必须外出谋生啊，随后把孩子交给了刘某和陈某。确他妈是刘某陈某，女的叫刘妍妍，男的叫陈国威啊，这是这两个人的真实。后期把他们两个人最高清的照片也给我发上来，我今天就要他妈让所有人都认识这两个畜生。彤彤啊，身处地狱，曾经多次要求与自己的生父视频，都遭到了拒绝。那唯一的一次视频后，刘妍妍上去就打，陈国威看到后更是觉得打得轻了，亲自动手，更是他妈说教育就得是外人做。2020年5月21号，两人觉得彤彤伤势濒临死亡，注意啊。这里官媒给出的答案是濒临死亡，身上多处感染，所以把孩子送到了中国医科大学附属圣经医院 ICU 抢救。也就是此事，这两个畜生啊终于向外界开口了，他们联系到了彤彤的姥姥，开口要钱，并说啊彤彤身上伤势不小心被开水烫伤。下午1:30接到小孩他妈电话，说小孩在沈阳医大二院重症监护室没有钱了，人家不给做检查。完了我就借了5万块钱，急忙赶到医大二院，脸上全是烫伤，头部都被包着，身上都被包扎，孩子一个劲儿在哭的，哭着喊姥姥姥爷，浑身多处骨折，反复结痂，旧伤添新伤，连那个就骨科大夫都判断不出来受伤的时间，又发现他身大腿内侧
有一根钢针，人家大夫就发现有虐待行为，暗示我们报警。更让人想不到的是，刘妍妍啊，给彤彤的姥姥，也就是她的妈妈发来信息，警告她：如果你敢报警，那我死前也要拉着你们。28号下午手术之后，小孩的妈发现我要报警，发了一条微信就威胁我说进去了，出来之后也要找几个垫背的。但是我没有顾及这些，我毅然决然的找到了110报了警。好在啊，姥姥并没有说受到威胁而退缩。终于结束了彤彤人生最黑暗的时刻。我们再次通过了一张医院出示的诊断书，了解了一下一个6岁的孩子到底经历了什么。一，体表烫伤评级为重伤2级，用开水烫，再用凉水冲，再用烫水烫，再他妈用凉水，反反复复的3遍。二，头部损伤评定为轻伤1级。三，胸骨评定损�伤为轻伤1级，右肋骨3、6、7、9骨折，左侧7、8、9、10、11肋骨骨折。四啊，骨盆评定为轻伤1级。五，胸椎评定为轻伤1级。六，右横骨评定为轻伤1级。七，左股骨评定为轻伤2级。牙齿呢，评定为轻伤2级。就是用这个钳子在完全靠蛮力的情况下，在毫无麻醉的情况下生生把牙齿撅掉啊，评定为轻伤2级。大家可想而知，这个评级其实是非常的严苛的啊。那九，右耻骨评定为轻伤2级。十，右大腿评定为轻微伤。啊，轻微伤是什么呢？就是插入了5厘米的钢针3枚。现目前呢，孩子是已经脱离了这个生命的危险啊，跟随生父从医院转回了家中治疗。住院期间，彤彤一家已经负债10多万。出院后呢，彤彤在家通过药物进行了保守治疗，每天的药费呢大概是在200块钱左右，这是我们下来调查了解到的啊。目前呢，彤彤的生母刘某和男友陈某已经被警方采取了强制措施。那现目前呢，该案正处于一个补充侦查的阶段，主要是关于彤彤的伤残鉴定，基本上案情是清楚明了的啊。那10月27日，也就是昨天，辽宁抚顺啊，派克再次探访到被虐儿童彤彤时，每天上药大概得多长时间？现在快了，得40分钟，半个点左右。原来4个小时都换不完，身上全是纱布，脑袋上这胳膊上全是纱布，天天在扒皮一样。他说，孩子每一次上药的时候都非常撕心裂肺，那自己作为一个家长，死的心都有。要知道他妈是那么的毒，打死也不能给他啊。随即这个彤彤就安慰自己的爸爸说，现在呢就是已经是好日子，就是好日子。我正常没有病的话，我就去吃牛排了，没有牙那由多方打听，我们最终也是没有能得知怎样帮助这个悲惨的小天使。所以我们第一时间录制了这个视频，是进阶更多的朋友啊，同时也希望能够得到联系到彤彤的方式，以此献上我们古惑帮的绵薄之力。那彤彤，如果你能看到这个视频的话，我想和你说，你身后最起码有古惑帮上100万人顶你听你，无论什么时候，只要你一句话，我们一定会出现。感谢您的收看，这里是阴阳面，再见。